否有该往上设主张的情况呢？欢迎刘汉带来他的自制隔音板。这现在大家都很需要哦，对不对？自制的隔音板哦。大家好，我的报告是自制环保隔音墙探讨复合材质隔音效果的影响。绪论研究动机，我观察到噪音在我们身边，我想要彻底的隔绝噪音，我决定要做隔音板。在这几天，我看到了丢弃衣物过多的环保问题，决定制作带有衣物的环保隔音夹层。研究目的：一、使用废弃衣物自制环保隔音夹层；二、使用自制环保隔音夹层结合不同隔音材质的隔音效果；三、测试自制环保隔音板不同层数的隔音效果；四、测试不同环保隔音板摆放方式的隔音效果。文献探讨：声音是由物体振动所产生的。声音的传播需要介质，它可以在气体、液体和固体中传播。噪音对人体的影响，通常在我们的一般生活，噪音分贝是40到70。影响声音响度的因素有吸收、多普勒效应、干涉、叠加、反射频率和漫射。我这次实验用到的是反射和漫射。以下是我在科展中看到的作品，第一个是。他讲到的是材质会影响吸音与隔音效果，厚度与隔音效果呈正相关性，孔隙面积越小，对隔音越有利。窗帘面数与吸音隔音效果呈正相关性。第二篇是在讲质地柔软、表面粗滑、凹凸越大，长毛绒料和短毛混纺的材质对隔音效果越好。第三篇讲到质地柔软、质地疏松、较粗糙、较不平的表面材料对隔音效果较优。第四篇讲到的针织窗帘布是布料中隔音效果数一数二好的，它做了层数的变化，让我也想要做这个实验。第五，他做了学用品的隔音效果比较，让我想到运用泡泡纸做具有厚度的泡泡板。第六篇他讲到包覆物越厚，它的隔音效果会越好。第七篇他讲到材料只要比例适当就可以当成吸音的材料，我将这个结论套用到了环保隔音夹层。调查市售隔音材质，我观察到市售的隔音材质有很多，我决定去做调查和对比，最终我选定了隔音板和吸音棉。研究过程与讨论。再来我要介绍的是研究方法。我将研究器材分为以下两个，一个是测试工具，一个是自制隔音板。测试工具又分为模拟炉和测试分贝工具。自制隔音板分为我自制的环保夹层，还有市售的隔音材质。以下是我的研究架构，再来会有4个实验。第一个实验是自制环保隔音夹层，第二个是结合不同材质，第三个是不同层次，第四个是不同的摆放方式。一、使用废弃衣物自制环保隔音夹层。我观察到棉料可以吸收部分的声音，我将棉质衣物碎片化，再用白胶去做结合，做成了一个具有厚度的夹层。以下是我的研究步骤。我最后将环保隔音夹层做完，调整过的数字比例，最后用布毛巾将它包裹。实验2，测试自制环保隔音夹层结合不同隔音材质的隔音效果比较。本研究找了不同的市售隔音材质与隔音夹层做结合，希望能将它的效果加强。实验假设不同材质做隔音板，隔音效果会大于单一材质。以下是我的实验步骤：一、使用自制测音箱测试；二、将分贝器放箱外，声源放箱中；三、将不同市售隔音材质结合隔音夹层去做效果比较。以下是我的空白对照组，可以看到最大值是67.45，最小值平均是53.68。在这个实验，我发现最好的3组分别是隔音板加吸音棉、吸音棉加隔音板和隔音板加隔音板。所以想要达到最佳的外层外观与结构设计，要使用外层使用隔音板，内层搭配吸音棉。最佳组合是外层隔音板加上内层吸音棉，也避免使用单一材质，像隔音板加隔音板。
实验3测试自制环保隔音板，结合不同层数的隔音效果。上个实验发现了最好的3个组合，本实验会结合不同衣服层数去做隔音效果的比较。操作变音，环保隔音板不同层数，结合不同层数的环保隔音夹层。实验假设隔音板层数越多，隔音效果越好。以下是我的研究步骤。随着层数增加，分贝的总平均稳定下降，代表隔音效果确实会因为层数增加而变好。而最好的则是隔音板加吸音棉的3层。从这个实验可以得知，层数越多，隔音越好。实验室不同环保隔音板摆放方式的隔音效果比较，目前测出最好的隔音板，我设出了8种摆放方式，去做它的隔音效果比较。以下是我的研究步骤。从使用数量最多的全都有的分贝测量出是最低的，而最小的一个则是分贝最高的，效果最差。而在数量相同的时候，像十字和角落加中间，则是十字比较好。从这个实验可以知道，盖越多隔音板的话，隔音效果会越好，而尽量在中心轴线上会有较好的隔音效果。结论与建议：一、将废弃衣物自制环保隔音夹层。我做出来的实验最好的比例是衣服比白胶比水1:2:2。2、测试自制环保隔音夹层，结合不同隔音材质的隔音效果。双层采用异材质组合，隔音板加吸音棉的组合是最好的，也避免使用单一材质，像隔音板加隔音板。3、在层数的实验变化中，可以知道越多层数效果越好，最好的是吸音棉加隔音板的3层。4、在摆放数量的实验可以得知，全部覆盖效果是最好的，而在中心轴线会大于角落。研究建议：我认为我应该先将资料查阅清楚，一开始抓不到环保隔音板的比例，浪费了不少时间。未来也可以改进实验室做一个单位成本隔音效率，也可以新增隔音棉的密度对照测试。以下是我的参考文献。我的报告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我现在有一个独家秘籍要送给大家，今天有奖征答。第一个问题，在层数的变化中，哪个层数是最好的？对。第二个问题，哪两个材质组合环保隔音夹层效果是最好的？今天有家长们可以叫阿姨回答。隔音板加隔音棉。不是。吸音棉吧？对。答对了是吗？答对了。在过年的时候，是否有常常玩21点，又常常会输？